好，在这一边呢，我要讨论的是 Belonging Focus 的总复习题，它 Paper 1的 Quadratic Equation 2x 2加 px 减18等于0， p 是 constant， 然后它其中一个 root 是2， root 是2的话呢，我们可以直接代入，所以我就有22 加 p 乘2减18等于0， 2p 减18，然后这一边224428，所以我的 2P 减10等于0，所以我的 2P 等于 10，P 等于5。 OK， 好，所以这个 P 等于5解决了 A 的部分。然后 B 的部分呢，他说 Sum of the equation roots 是减1， so 我的 Sum of root 会是等于减1，然后我在这一边我的 A 是 2， B 是P， C 是减8，我知道我的 sum of root 呢会是等于减 B per A， OK， 然后我们也知道那个 product of root 是那个 C per A， 好，所以我的减 B per A 呢就减 P per 2等于减 E， 我的 sum of root 是减 E， 所以我的 P 呢会是等于减 E 乘减 2， 所以我拿到的是2，所以这样我的 P 等于2，这个是 B 的。好，第二题他说 Alpha 跟 Beta 是 root of the quadratic equation， form a quadratic equation of 2 Alpha 跟 Beta， so 我在这一边我的 A 是 2， B 是减 6， C 是减 3， 所以我的 Alpha 加 Beta 呢是我的 sum of root， sum of root 呢它会是等于减 B per A， 所以它会变成减减6 per 2，所以他拿到的是3，然后我的 alpha 乘 beta 呢是 c per a， 所以它是减3 per 2， OK， so 我直接拿到它是减3 per 2。好，现在呢他说他的 root 是2 alpha 跟2 beta 的时候，我的 sum of root 呢就会是等于2 alpha 加2 beta， 然后把2抽出来 alpha 加 beta， 所以它会变成2乘3，然后它等于6。我的 product of root 呢会是等于2 alpha 乘 2 beta， 所以它变成4 alpha beta， 4 alpha beta 的时候呢4乘减3 per 2， 然后我就会变成了减6， so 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这一个 alpha 加 beta 等于这一个3， alpha 加 beta 等于3，这样，然后我的这一个 alpha 乘 beta 呢会是等于减3 per 2，这一个 alpha 乘 beta 呢是减3分2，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的那个 equation 是 x 2减 x 加 等于0，所以我就有 x 2减 6x 减6等于0，加减6就减6了，所以 x 2减 6x 减6等于0。好，接着第三题 alpha 跟 beta 是 root of quadratic equation for 这一个，所以我在这边我的 alpha 加 beta 是减 b per a 减4 per 6， 它变成减了2 per 3， 然后我的 alpha 乘 beta 呢是 c per a 减3 per 6， 然后减1 per 2， so 我的这个 alpha per 2跟 beta per 2的时候，我的 sum of root 呢会是等于 alpha per 2加 beta per 2，所以它会变成 alpha 加 beta per 2， so alpha 加 beta 是什么呢，是减2 per 3， 然后 per 2，然后这一边上面有分母是3，我就乘3，下面也乘3，然后我的33可以越，所以它就会变成了这一个是减2，然后我的这一个我的2跟2也可以越的，所以它会变成了那个减1 per 3，你不需要的话呢你用你的计算机这样按，你上面这一个是减然后2 per 3，然后你的下面这一边是那个2你放下去它会变成减 1/3， OK， 好，然后就是这个是泛分数，泛分数你不懂得怎样处理的话你就只好像我这样的一种方法了，所以我的 alpha 本2乘 beta 本2的时候它会变成 alpha 本 beta 乘4， OK， alpha beta 是减 1/2， 减 1/2 整个本4，我上面乘2下面乘2，然后我的2跟2越减，所以它会变成减 1/8，OK， so 它的这一个就会变成 x 2减减 1/3 就加 1/3x 减 1/8 等于0， OK， 通常啊
虽然讲题目没有要求我们的那个 quadratic equation， 要我们通常就把它写成那个 ax 2加 bx 加 c 等于零。通常它没有要求我们写成分数，但是我们通常都会把它写成整数啊。它没有讲啊，写成分数不可以。但是通常有分数，我们都会把分数弄掉。所以我这个乘二十四，乘二十四，乘二十四。为什么是二十四呢？因为 LCM for 三跟八分母的部分是二十四。所以我这一边三八二十四，八三二十四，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二十四 x 二加八 x 减三等于零，零乘二十四等于零，所以是二十四 x 二加八 x 减三等于零。好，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看第四题 ，find the range of value of x such that the quadratic equation is negative。所以它 negative 的时候呢，就是我的这一个 f(x)小过零，所以我的七加六 x 减 x 二是小过零，然后我都会把这一些搬过去 ，OK， 我把这一些都搬过去，搬过去，搬过去，然后我就零小过，然后 x 二减六 x 减七，所以它其实是 x 二减六 x 减七大过零，然后接着我在那边我开括弧，然后大过零，所以我就有 xx 一七七。然后减加一，有些老师他就讲，你不可以写这个 x 加一等于零，然后 x 等于减一 ，x 减七等于零 ，x 等于七。事实上，我是觉得没有这样的一个条件的啦。这个纯粹我只是在找它的 roots 来可以找到它的这个减一跟七。你在那个考试的时候，你这样写，然后接着它在这一边的时候，它是要大过零，是这一边跟这一边，你只要装你的那个 x。小过减一，然后 x 大过七，啊，这样就可以拿到满分了。中间的这一个呢，其实没有讲你一定不可以这样写。可是如果你的老师有讲中间这个不可以这样写的话，你自己用铅笔来写啊，或者写在别的地方，然后让你自己能够找到它的 root， 这个是找到它的 root， 然后就接着写这一个东西。然后我自己本身呢，它的那个口诀是大大小小。OK， 当它是大的时候，当它是那个大过的 sin 的时候，我们就大大小小，大大小小是什么呢？大过大的那个号码，小过小的那个号码，所以小过减一，大过七，就是这样。好，如果我的这一个它要的是小过的情况之下，这样小过的话它是之间，就好像这一边的话它小过的话呢，它就是在减一跟七之间。所以在这一边我的这个七加六 x 减 x 二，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个七加六 x 减 x 二 ，OK， 所以它是什么？刚刚的这个是七加六 x 减 x 二，七加六减 x 二，七加六 x， 然后减 x 二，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那个 negative 的地方是什么呢？小过减一的时候，这些都是 negative， 然后大过七的时候，它都是 negative， 所以它的 graph 是这样的 ，OK， 所以它在那个真正的原本的那个 graph 是这样的，所以我在这边我处理的时候呢，我要很小心，我的这个符号呢，我是跟着那个开挂弧的那一个的符号，这样。OK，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拿到的答案是小过减一跟大过七的时候它是 negative。 好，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看第五题，它的 quadratic equation 是 x2 加 2px 加 p 减6，然后 p 是 constant always positive， find the value of n and the m of n。 OK， 好，在这一边呢，他说他的这一个 fx 等于这一个always positive， always positive 的情况之下呢，就是说它的 always positive 呢，你就心里想啊， always positive 它是这样的东西来的，这样的东西它这一个就是 always positive， always positive 的话呢，它就是 no real roots， OK， so 我的 v2 减 4ac 会小过0，所以我的 b2 减 4ac 会小过0的时候，我的这个 b 在这一边，我的 a 是 1，b 是 2p， 然后我的 c 是 p 减6，所以我的这个 2p 的 square 减 4eP 减6小过0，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 4p square 2 2 4 2p square， 然后 2p 的 square 4p square 减 4p 加24小过0，在这一边我的这个减4乘进去，减减加减加减 OK， 然后全部都是4的倍数，我除4 p square 减 p 加6小过0，然后我再来开挂弧，这一边小过0，我就有 pp， 然后我就那个加是同符号，好，在这边我看了那个 SPM 2016的原题，它的 always positive 是这样 OK， 然后 A 是 E， B 是 2W， C 是 3W 减2，所以我的 B 2减 4AC 小过0，因为它 always positive 嘛，所以它 B 2减 4AC 小过0咯，所以 2W 2减 4E 3W 减2小过0，然后 4W 2，然后在这一边减 12W 加8，然后在这一边它就全部一起除4 W 2减 3W 加2小过0，然后开括弧，然后它减减嘛，减1减2，然后它就变成这样 OK。 然后我刚刚在这一边、哦、卡着的原因是，你看我的 A 是 E， B 是 2P， C 是 P 减6，然后我 B2 减 4AC 的时候是 2P 减 4E P 减6减 4P 加24，所以我全部一起除4的时候它是 P2 减 P 加6小过0嘛，减 P 加6的话呢，它这个其实我做不到的，因为我在这边的时候，你看我的这个 mod equation， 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 quadratic equation 我就有 E 等于减 E 等于6等于，然后我拿到的是那个no real roots 的那一种，所以这一题我做不下去 OK。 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看到他给的答案是什么，他给的答案是 M 等于减2跟3，减2跟3的情况之下呢，我怎样可以拿到减2跟3呢，所以我的 P 等于减2，然后 P 等于3， P 等于减2的话呢，这个是 P 加2，这个是 P 减3， P 加2 P 减3的时候呢，它在这一边sum of root 它就会变成这一个product of root， 它在这一边，它这一个你看减 3P 加 2P 它是减 P， 然后减6这个应该会变成减6，它这样这个是减6，这样它才可以，这样这边是减24 OK。 所以这个我的题目这一边要改成加，它可以，不然这一题做不到 OK。 所以这一题题目错了，这一个要改，所以我在这边我改成加6，然后它就变成减24，然后减6，然后我在这边 P 加 2P 减3，然后我在这一边我就有326嘛 OK， 减3加2变成减1，对，好，所以我的 P 等于减 2P 等于 3， P 等于减 2P 等于3的时候呢，在这一边我们就这样，它就有减2跟3，所以我的 P 呢是在减2跟3之间，所以我的 M 等于减2n 等于3，这样我就可以拿到了 OK。 所以这一题是题目出错 OK。 好，在这一边呢，我们 always positive 呢它就 no real root， 然后另一种情况之下呢就是 always negative， always negative 的情况之下是这样，这样它这一个呢它也是 no real root， 不过通常呢学校老师出 always positive 而已，他不会出 always negative 的，为什么呢？因为那个学生想，哦 negative 吗？ B2 减 4AC 他会放小过0哦negative 吗？小过0哦，然后 always positive 的时候呢，那个学生就想，哦 positive 他会放大过0，所以这一种符号，你的这个符号一放错的情况之下，整题就错完了的 OK。 所以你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你的这一个它的 always positive 跟 always negative 呢，就所以老师很喜欢出 always positive， 为什么呢？因为他出 always positive 的时候，很多学生他会在这边放大过的符号，你一放大过的符号，你整题就错完了 OK。 so 其实 always negative 也是有这样的东西，只是我们很少，老师通常出题都是出 always positive， 因为 always negative 的话，很多学生会按拱拱中小过0 B2 减 4AC 小过0，可是你放 always positive 的话呢，很多学生他就不知道是 B2 减 4AC 小过零，这样 OK。 然后还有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你看，然后我在这一边我的 P 它是在减2跟3之间嘛，
这样它代表的是什么东西呢？就是说我的 P 呢可以是减一零一二，这样我随便放它是零啊，所以我放它是零的时候呢，我就变成 x 2加六了咯。So x 2加六 ，so 我的这一边 p 等于零的时候，它的那个 fx 就会变成了 x 2加六啊。x 2加六是怎样的东西？是这样啊 ，always positive 啊。然后如果我放 e 的情况之下 ，x 2 ，OK， so 我的 p 等于 e 的情况之下，然后它就变成了那个 fx 等于 x 2加二 x， 然后一加六加七。所以 x 2加 2x 加 7， 所以我的 x 2加 2x 加7的情况之下呢，它的这一个加 2x 加 7， 那它就是 always positive 了咯，它就在那个它没有碰到，它没有 no roots， no roots， 所以 always positive 的情况之下就代表它是 no real roots， no real roots 的情况之下呢，就代表我的这一个什么 v 2减 4ac 小过 0， 这样 OK。来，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个第六题 ，OK， 第六题，好，第六题这一边呢 ，graph of quadratic function， 然后 have a minimum value， 它有 minimum value 的情况之下呢，我就心里想，我的 graph 是这样的，它才会有 minimum value 啊，它是笑脸，它才会有 minimum 吗？然后如果它是酷脸的情况之下，这一个就是 maximum 吗？笑脸的情况之下呢，我的那一个 a。会大过零，它才是笑脸嘛。A 小过零的话，它是 maximum 嘛。所以这一个呢，就是我的 A 会大过零。所以它在这一边，它的 A 是 h， 所以我的 h 要大过零。然后它在这一边，它说它的 h 呢是在那一个什么减二跟二之间，不包括减二，不包括二，那减一零一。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一个它代表的是我的 h 可以是它是 integer 整数嘛。它可以是减一减减一，然后零跟一，然后我的 h 要大过零哦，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就 h 等于一而已啦。OK， 它叫你 state 的情况之下，就是讲你其实不用步骤，你直接写一个 h 等于一，它就有分数了。然后过后呢 ，based on the h in a， find the value of k if the 这一个 graph touch the x-axis at one point， touch the x-axis at one point 的情况之下呢，就是说它是。碰到一个 ，OK， 碰到一个的情况之下呢，就是说我的这一个 v 2减 4ac 等于零 ，OK， so 这个是 one， 是吧 ？Two real and equal roots， OK， two real and equal roots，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 v 2减 4ac 等于零，然后它的这一个 a 是什么？它的 a 是一，然后 v 是减六。然后 c 是减 2k 哦 ，c 是减 2k，c 是减 2k， 所以我的这一个减六的 square 减四，然后 e 减 2k 等于零，三十六加 8k 等于零，所以 8k 等于三十六减三十六 ，k 等于那一个什么？哎，啊，我有东西做错吗？这一个。h 等于一，然后它就会变成了减六 square 减四 e 减二 k， 然后四二八三十六，六六三十六，OK， 所以它就会变成了那个减三十六per八，减三十六per八的话呢，我们这边除四，然后减九per二，所以我拿到答案是减九per二 ，OK。然后在这一边呢，它后面提供的答案是9个2，然后其实我们要知道答案对不对，很简单的，我的 h 是 e 嘛 ，so x 2减 6x，OK，、okay? 所以你看啊，我在这边我要 check 的时候，我的 half x 会是等于 x 2减 6x 减2乘减9个2的时候，它变成 x 2减 6x 减减加加 9，x 2减 6x 加9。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 x2 减 6x 加 9， 然后它是减 6x 然后加 9， 这样你看它就碰到一个点了啊，这样啊，所以我的答案是正确的 OK， 所以那个作业提供的答案呢这一边错了咯，作业提供的这个答案在这一边它给的是9个2嘛 OK， 所以它其实应该是
二减九个二，这样才对。OK， 九个二就错了，应该是减九个二。好，好，接着我们看第七题 ，the quadratic equation， 然后 have two equal roots。two equal roots 的情况之下，就是我的 b squared 减四 ac 等于零。然后我在这一边，我的 a 是四 p， 然后 b 是减六 q， 然后 c 是二 p， 所以我就有减六 q 的 square 减四四 p 二 p 等于零，三十六 q square 减四二八八四三十二，三十二 p square 等于零，四三六六三十六这样。OK， 好，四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就有三十六 q square 等于三十二 p square， 然后我的三十六，over 三十二会是等于 p square over q square， 然后我的这一个三十六 mod 一 ，OK， 三十六 over 三十二的时候，我拿到的是十二不是一。我刚刚 calculator 按错，它是九分八，所以它这边是九分八，然后等于 p per q 的 square。这一题呢，它不大好，为什么不大好呢？正常的情况之下，它这个是一个 perfect square 的，所以它现在不是 perfect square 的话呢，我就会变成这样 ，square root 九分八等于 p over q。square root 九分八呢，它会变成了那个什么 p per q， 它就会变成了三分二 square root 二。OK， 三倍二 square root 二，为什么呢？因为我的 square root 九 over 那个 square root 八。OK， 我的那个square root 九是三哦 ，square root 九等于三，这个没问题。square root 八的时候呢，我们知道这一个它等于 square root 四乘二，然后 square root 四乘 square root 二，所以它这一个就会变成了那个二 square root 二这样。所以我的 p 比 q 等于三比二 square root 二，这样 ，OK。你用你的计算机来按的时候呢，你 square root answer 你拿到的是这样，三 square root 二不是 ，OK。这样的情况呢，就是说我的这个 p 比 q， 我也可以把它变成三 square root 二不是，就是说我这边乘 square root 二乘 square root 二，三 square root 二不是。所以我的 p 比 q 呢，等于三 square root 二比四。也是可以，所以我觉得它这一个它这样会很让人纠结，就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因为我自己本身通常以前做过的那些题目呢，它的那个出题老师他都会涉及到，就是说我的这个 p 比 q 呢会是等于九比十六这样的东西啊 ，p 比 q 的 square 等于九比十六，所以我就可以知道哦，我的 p 比 q 会变成三比四，所以我的 p 比 q 等于三比四，这样很漂亮了。OK， 可是这一题它就没有出到这样漂亮哦，所以，但是我们还是可以这样啦，就是说，参考书给的答案是三比二 square root 二，但是我觉得你用三 square root 二比四也是可以的，没有问题的。OK， 就是说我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个你看我在这一个地方我乘 square root 二，这边也乘 square root 二，它变成三 square root 二 ，square root 二乘 square root 二，它变成二啊，二乘二四啊，三 square root 二比四，这样也是一样的，可以。现在我们看第八题 ，Given that the curve k is constant, intersect a straight line at two point. 它 intersect at two point 的时候呢，在这一边我们要知道一样东西，就是说我这一个我的 v square 减四 ac 呢，它有大过零等于零跟小过零。然后如果我是讲 roots 的话呢，这个是 two real and distinct， 这个是 two real and equal， 这一个是 no real root。然后如果我是讲它的那个curve 跟 straight line 的时候呢，它就是但是这个它是这样的，然后这个是这样的，然后这个是这样 ,OK, 或者是这样的。然后如果我讲它 curve 的话呢，这个是 curve, 这样碰到两个点，然后 curve, 然后 tangent, 然后 curve 没有碰到。OK, 所以他在这边他讲 intersect at two point 的情况之下呢，他其实是属于 b square 减 4ac 大过零的，在这一边他是属于这个 b square 减 4ac 大过零的。OK,
然后可是在这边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做的事情是，这个是我的 equation 1， 这个是 equation 2， 然后我就 sub 我的 equation 1 into 我的 equation 2里面，我就有 5x 减1等于 k 减 3x 2减 x 加6，然后我把这个搬过去，所以它就有 k 减 3， 然后 x 2，然后减 x 减 5x 就减 6x， 6加1加7等于0，然后我的这个 b2 减 4ac 大过0的时候，我就有那一个减6的 square 减 4， 然后 k 减3 7， 然后大过0，所以我在这边364728减 28k 减减加，然后我这边28乘3的时候还会是84，然后大过0。好，然后接着呢，我们这一个就有36加84加36，这个是120大过 28k， 我把我这个减 28k 搬过去，所以我的这一个120 over 28大过 k， 然后我这个除 28， 我拿到是30.7， OK， 30.7其实是 4U27 啊， OK， 好，所以我就有那一个k 小过三十八七，或者是 k 小过四 u 二八七，这样 ，OK， 好 ，so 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嗯，我通常都会写成假分数，我不会写成带分数，啊 ，OK， 好，好，在这边 quadratic equation， 然后 has roots 这一个跟这一个。Find the value of n 跟 value of p. So 在这一边的时候，我把这个乘进去的时候，我就有 x 二加十二 x 加四 p 等于零。我的 roots 呢是那个 m 还有二 m。这样我可以做的事情是我用索婆的方法来做。我的那个 sum of root 的部分呢，它会是等于 m 加二 m， 也等于减十二分一。所以我的 3m 等于减 12， 我的 m 等于减 4， 然后我的那个 product of root 的情况之下呢，它是那个它的 m 是减4嘛，所以我知道它这个是减4还有减8，所以它是减4乘减8，然后会是等于 4p， 然后我的4跟4约，所以我拿到我的 p 等于8，OK， 所以在这一边我的 m 等于减 4p 等于 8， 就是这样， OK， 好。 Given that the quadratic equation have roots 这个跟这个，然后 find the value of nn 这一种题目呢，其实就直接用索婆的方法来做， OK， so 你自己本身认得那种题目，你一看的时候你就知道要用什么方法来做啊。像我一看我知道就是用索婆的方法来做，所以我的那个 sum of root 的部分呢是4加减3分2，它会变成减 m 分2， OK， 然后这一边4288减35分2等于减 m 分2，所以我的 m 等于减 5， OK， 然后就是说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个整个减2乘过去，然后它就会变成这样，可是我是直接22一样减 m 等于5，然后 m 等于减5啊。然后我的那个 product of root 的那个部分呢，它是4乘减3分2，然后会是等于 n 分2，然后我就会变成 n 等于减12，因为我在这边我把我的这个22约掉， OK， 或者是我把我的这个2乘上去啊，它就可以约减了，所以 n 等于减12，所以我的 m 等于减 5， n 等于减12。然后 B 的部分呢，它要我们 find the range of value of k， have imaginary roots。imaginary roots 的情况之下呢，就是说它其实代表的是 no real roots 的意思。OK， 就是说你按计算机的时候呢，它出来的答案是 i 这样的东西的。所以我的这一个b square 减 4ac， 它会是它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一个代表的是 b square 减 4ac 小过零。所以我的 2x2 减 5x 减12，
你上面的做错，你下面就跟着错了，等于 k， 所以我就有 2x2 减 5x 减12减 k 等于0，所以我的 v2 减 4ac 小过0的时候，我就有减5 减42减12减 k 小过0。然后我们就从这一边可以拿到我的25减减加428 96，然后减减加加 8k 小过0，然后我的这个25加96，这一边我就有25加96，然后我是121，所以我的 8k 小过121，所以我的 k 小过121 per 8，然后我的这个121 per 8的时候呢，它其实是那个15又八分之一了，所以 k 小过15又八分之一。这边它这个加搬过来会变成减减减，所以 k 小过减15又八分之一，就是这样。OK， 好，来这一边呢，你看啊，如果我的这一个东西它是小过这样的话，我让它是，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要 check 我的答案的时候，你看啊，如果我的 k 是减16，所以它这一个就会变成 2x2 减 5x 减12减16等于0，所以它会变成 2x2 减 5x 减30等于0。So 我在我的计算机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一个按 mode 5 equation， 然后这一个 quadratic equation 的时候，我这边2等于减 5， OK， 这一边是减5等于减30等于再等于，然后2x2 减 5x 减12减，我这个是减减，等一下我这边弄错了，这一边的时候它这个是减10减减，它是减 k 减 k， 所以减 k 的时候呢，它就是减16加16 16减12，所以它是加4，所以我在这边它应该是加4，这一个 OK， 这一个是4，你看它的那个 root 就会是这一个 i 的这种东西哦， OK， 然后我的下面这一个 i 啊，它所谓的 imaginary root 呢，就是说它有 i 的这个东西的存在， so imaginary roots 呢，这一个名称其实是 no real roots 的意思啊，就是它有这样的一个东西的存在。这个 imaginary number 你们的中学其实是没有学到的， OK， 应该是到 form 6 或者是大学的时候才会学的东西来的。可是你要知道了，它名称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啊。所以你看我刚刚的那个，如果它是减15的时候呢，我这一边的这个就会变成3，3的话它出来的就是号码。OK， 然后如果我这一边的时候，它这一个五的时候，它也是 imaginary root， 这样，就是这样。好，在这一边呢 ，imaginary root 是什么东西来的呢 ？OK， 有一些计算机呢，你按的时候呢，它给你那一个 imaginary 的时候呢，它其实是那个我这边我试一下 mode， 然后过后它这一边是ENG， 然后我的这个 degree 是 2， 然后我认为2等于减5等于4等于，哦，它这边有这个 RI 就 imaginary， 所以就是讲现在的计算机都有 imaginary 的存在了。然后 imaginary 呢，它其实是什么东西来的？其实 imaginary 呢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就是说 imaginary roots 呢，它是那一个什么 square root减一，它就是 i， OK， 什么？为什么会是这样的一种东西呢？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 square 呢，永远是零或者是 positive， 零的 square 零，一的 square 一，二的 square 四，三的 square 九，减一的 square 一，减二的 square 四。所以我 square root 的时候，我都是 square positive， 我 square root。如果我在这边 mode 一的时候，你看我 square root， 如果我 square root 9，它就给我3，然后我 square root 那个4，它给我2，然后我 square root 一，它给我是0，然后我 square root 0的时候呢，它就给我0，然后可是如果我在这边 square root 减一的时候呢，它就给我 max error，
为什么呢？因为没有任何一个号码 square 出来，它会变成简易。然后，可是有一个数学家，他就讲，哦，有数这个 square root 简易是存在的，它存在在我想象的空间里面。想象是什么 ？imagine 吗？所以我想象中是有这样的号码的，所以我想象的这个号码是 square root 简易。So square root 简易等于 imaginary number， 它在我的脑海中，我想象中。所以我在我这个 mode 的时候，我改成第二个 complex number 的时候，我按 square root 简易的时候呢，它出来的就是 i 啊。OK， 所以这个 imaginary 很好玩的。我在大学的时候呢，我们就有一些数学题，它做到一半的时候，它出来的是 i， 然后你用 i 继续做到最后的时候，它可以出一个整数的答案出来给你，啊，那个很漂亮。所以它这个 i 的存在可以让一些原本 solve 不到卡在一边的，然后可以继续做完。OK， 好，来。接着的，我们的计算机你要小心哦。你看它这边有一个 CPLX 的时候，就代表它是 complex number。所以你这个留着的时候呢，你就很危险了。OK， 因为有一些东西你可能就做不出来了。你那个计算机那边，所以你还是按回 mode 一，让它变成普通了，让它不在。OK， 你不要让它的 complex 继续留在那边。所以它要你 find the range of 3x 加 11x 大过等于14。所以我把这个搬过来，所以我就有 3x2 加 11x 减4大过等于0，然后我在这一边开括弧大过等于0，所以我有 x3x 4312加减，所以我的这个 x 等于13， x 等于减4是它的 root， 所以我的这个减4是在后面，13是在这一边，它大过等于的时候呢是在这个地方。 OK， 大过等于就大大小小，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 x 小过减4有等于，这边有等于，这边就有等于，or x 大过等于13，就是这样。 OK， 好，好，在这一边呢，我们的那个作业这一边，这一个应该是减4， OK， 应该是减4， OK， 它不是这一个，所以它这一边它弄错了作业的答案。好，来，我们接着再继续。OK， 第12题。好，第12题这一边呢 ，quadratic equation f(x) 等于这一个 ，find the quantity of the vertex of the quadratic function。vertex 是什么东西呢 ？vertex 就是它的那个 maximum 或者是它的 minimum value。OK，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 fx 呢会是等于减 2x2 加 14x， 然后我把减2抽出来，它会变成 x2 然后减 7x， 然后我的这一个它会变成减 2x2 减 7x 加减72的 square 减减72的 square， 然后它会变成减 2， 然后那一个x 减72的 square 减49/4，然后它就会变成了那一个减2，然后 x 减72的 square 减减加加49/2， so 我的 fx 是这样， so 它的这一个它是 a 等于减 2， a 等于减 2， 然后所以它是库点，然后我的那个 axis of symmetry 是 x 减72等于0， x 等于72，然后这个是它的 maximum value， 所以这个是它的 max value， 所以它的 maximum value 是49/2，所以它的那个 vertex 呢会是等于那个72然后49/2。好，就是这样。来，在这一边呢，我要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那个计算机，好的计算机跟普通的计算机有什么差别。然后在我讲好的计算机跟普通的计算机有什么差别之前呢，我们还可以做一件事情。我很简单的那个 axis of symmetry 呢，这一个呢我可以用 x 等于减 b 波 2a， 这个是我 MM 的方法啦。所以我的减 b 波 2a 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减14/2，我拿到会变，2乘
二乘减二，二乘减二，所以它就变成了那一个七百二。所以我的 x 等于七百二的时候呢，我就在这一边，它就会变成了这一个十四乘七百二，然后再减二乘这一个七百二 ，OK， 这一个是七百二的 square 的时候，我拿到的是四十九百二。所以我用 mm 的方法，我也可以直接拿到它的 vertex， 就是说我也可以拿到这一个。七百二这样放进来，这一边，这一边，也就是这一个地方跟这个地方，这样我就可以直接拿到了。然后我在这边我要讲的是，好的计算机跟普通的计算机有什么差别呢？就是说，如果你买到这个是越南的，是6801X 啊 ，OK 一打叉。然后如果你买的是马来西亚的话，你去找5701打叉 ，OK， 或者是9911打叉。的时候，我们的这个 mode 那一边呢，你去到它的第十个，它的 equation 这一边的时候 ，OK， 第九个，哦，它这个是第九个 equation 的时候，然后我们的 polynomial 第二个 polynomial， 它 degree 是多少？是二的时候，你的这个呢是减二 x 块，然后过后它是十四 x， 然后过后它是零，然后我们这样按的时候，正常我们拿到它的 root 是七跟零嘛，对不对？root 是它的七跟零，所以我们的计算机，像我的这个计算机，我也是可以拿到我的这个 equation， 然后我这一边的时候 quadratic equation 的时候，我这一边是减二等于十四等于零，然后我也可以拿到七跟零啊，这个大家都做得到。可是我再按多一下的时候，它就给我下一个了。然后可是我在我的这一个东西的时候，我按多一下的时候，它给我七百二，它的 maximum。的 x 是七百二 ，y 是四十九百二 ，OK， 所以它的这一个计算机它能够直接把这个东西弄出来 ，OK， 所、so, 以有差有差，比我们的好很多。好，在这边他说 the range of value from x when f(x) is positive，f(x) is positive 的时候呢，就是说我的这一个 f(x)，OK、okay, b 的部分，就是我的 f(x) is positive，f(x) 大过零。所以我的 14x 减 2x 块大过0 OK， 这一个东西呢，其实我应该把它这样搬过来，因为 我自己在做这种 inequality 的题目的时候呢，我会跟我学生讲，你要养成习惯让你的 x 块一定是 positive 的，然后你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你就有 2x 块减 14x 小过0，所以我把 2x 抽出来，它剩下 x 减7小过0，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有 x 等于零，然后 x 等于七，所以我这一边我就有零跟七，所以我的这个小过是之间，所以我的这个 x 呢会是在零跟七之间 ，OK， 所以这个的答案是 x 是在零跟七之间，它会是那个大过零了 ，positive。好，接着我们看这三题 ，diagram above show the graph of quadratic function。这一个是 x 减九百二 square 减二十五百四 ，state the coordinate of the minimum point of the curve。所以我在这边我的 axis of symmetry 呢，它是九百二。OK， 我的 x 减九百二等于零，所以 x 等于九百二。然后这一个是它的 minimum value， 所以我的 a 的这一个呢，它就直接是九百二，然后减二十五百四。OK， 好。B 的部分它要找 equation of axis of symmetry， 所以我的 B 是直接 x 等于九个二，这边这样 x 等于九个二，所以我是用这个方法来找。另一种方式呢，我可以用那个什么 x 等于 root sum of root sum of root 除二，所以它是二加七个二九个二 x 等于九个二这样。C the range of value for fx is negative， fx is negative 就在这边呢，所以我的这个 c 呢的部分是 x 在2跟7之间。哦，这一题如果你的 concept 稳的情况之下呢，它就很容易就做完了。好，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再复习一下哈，就是说我的这一个 fx 等于 a 括弧 x 加 p 的 square 加 q 的时候，我的那个 axis
of symmetry 呢，对称轴呢，我是直接 x 加 p 等于零，所以 x 等于减 p。然后我的那个什么东西啊，我的这个 q 的部分呢，这一边取决于我的 a 大过零的时候，它就是笑脸。笑脸的情况之下呢，这个 q 就是它的 minimum value。然后如果我的 a 那个大 a 小过零的情况之下呢，它就是库脸。库脸的话它就是 maximum， 所以我的 q 就会是等于它的 maximum value， 直接这样来看的。 OK， 所、so, 以这个东西你要弄得很清楚。我自己本身喜欢用 x 加 p 等于零，然后 x 等于减 p， 多一个步骤。然后有些老师他是直接啊，这一边直接 negative 跳它 positive 变 negative，negative 变 positive。可是我不喜欢那样的方法，因为那样的方法你可能在做这种类似的题型一直做的时候你会记得，可是隔了半年、隔了一年你再重新做，你上到 form five 的时候，然后你再来做的时候你就忘记掉了。所以你跟着我的方法就直接啊 ，x 减九二等于零，啊，就让它这个里面等于零，然后你再来多一个步骤，这样我会觉得比较好了。好，接着我们看第十四题，它 quadratic function 是这样 ，is always positive for k 是在 m 跟 m 之间。哎，这一题跟刚刚的那个题目是差不多一样哦。那题有问题的，那个题目是第五题，跟第五题类似。So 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 always positive 嘛 ，always positive 的话呢，就是它是飘上来的。然后它是 no real root 的，这样这个就是 always positive， 然后它是 no real root， no real root 的情况之下呢，它就会有 b square 减 4ac 小过零，所以我的这一个呢就a 等于 1，b 等于减 2k，c 等于6加 k， 所以我的 b square 减 4ac 小过零的时候，我就有减 2k square 减 4e， 然后6加 k 小过零。所以我就有 4a2 减 24k， 然后再减 4k 小过 0， 然后我就有 k2 减 6k， 6是 24， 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再减 k 小过 0， so 等一下在这边 它这个是没有 k 的，这个没有 k， 这个24吧，这边没有 k， 所以我的这一个它就会变成了 k2 减 k 减6小过零，然后我的这一边的话呢，它这一个就会变成了开挂弧，然后小过零 k k 二三六减加，所以我的 k 等于减二 ，k 等于三，然后我们就有减二跟三，小过零是这一边，所以我的这一个 k 呢是在减二跟三之间 ，OK。好，就是这样。所以我的这一个m 是减 2m 等于3。好，就是这样。好，它后面给的答案呢是 p 等于 2q 等于3。m 等于减 2m 等于 3m 等于减 2m 等于3。这样它的这一个其实是它的第五题的这一个是在这一边。啊，应该是这样，这个第五题的应该是这一边，这样 ，OK， 然后因为他讲 PQ 嘛，不是 PQ 啊，第五题他是 PQ 啊，第五题也不是 PQ， 他也是 MM，OK，、okay, 好，所以他那一题这一题跟第五题是差不多大同小异的，只是第五题那边有题目出错 ，OK， 好，就是这样。好，来，接着我们看第十五题 ，state the minimum value for 这一个 ，and the corresponding value of x。所以我的这一个呢，它就是x 减 e 等于零，所以 x 等于 e， 然后它对应的那一个号码呢是7 ，OK， 所以它的那个max 是7，哎 ，minimum 它的 minimum 是7，所以它的那个value 是7。然后这样 ，OK， 哎呀，所以它这一边是 minimum value of xx 等于这一个7 when x 等于1，这样 ，OK， 好，这一个，然后它叫我们 sketch 这个东西，
所以我们知道呢，我的这个 a 等于2的时候，它大过0，它是笑脸。然后我在这一边我要 sketch 这个 graph 的时候呢， OK， 我需要做的事情是这样，我知道它是17是它的那个 minimum point， OK， 17是它的 minimum point， 向前走1，向上走7，所以我在这边这个是 x， 然后这个是 fx， 然后我就这样的一个东西，它这一个是17，然后它 no real roots 的，因为我的这个写成这一种东西的时候，就是说我的 fx 等于 a 挂弧 x 加 p 的 square 加 q 的时候，如果我的 a 等于 positive， 还有 q 也等于 positive 的时候，这样它就会是属于那个 no real roots， 它就会是这样的。OK， 笑脸，然后它是它的 minimum 是 positive 的嘛，所以它就是 no real roots。然后我的 a 等于 negative value 的时候，我的 q 也是 negative value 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这样了。OK， so 它这两个 case 的时候，就是讲我的这个写成 a 挂弧 x 加 p 的 square 加 q 的时候，两个都是 positive 或两个都是 negative 的时候，它都会变成那个 no real roots。OK， 当它的符号都是一样的时候。所以我在这边 x 等于0的时候，简易的 square 129，所以它是9，所以我在这边它就有17跟9，它的这一边它是17跟9。你的老师其实只是要看到这一个东西而已，所以我这一个就画出来了。所以你可以看到的，就是说我在我的这一个东西的时候，我如果了，我的这一个挂弧，然后 x 加5的 square 的时候，我前面随便放一个号码，我放9，然后后面我加3， OK， 你看它没有 roots。 然后我如果它是什么，甚至是我是加1的情况之下它也是没有 roots， OK。 可是如果我把这一个加变成减的时候呢，一加一减的时候呢，它就会有 roots 两个都是加的时候它没有 roots， 两个都是减的时候它没有 roots。可是如果我把前面这个减变成减的时候，那它就变成没有 roots 了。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就减9 99，不要减9，减7这样的东西， OK， 那你看它也是没有 roots 了。可是如果我这一个前面一个加后面一个减的时候一加一减它就会有那个 roots， OK， so 很好玩的，就是说如果我两个我写成这种vertex form 的时候，我的 a 跟 q 都是 positive， 或 a 跟 q 都是 negative 的话呢，它是 no real root 的，这样 ，OK。好，接着 diagram above show the graph of quadratic function， 然后 state the value of p and q。So 我的这边我的这一个 p and k 所以它是40嘛，40的话呢，我就可以知道我的 x 等于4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 所以我的 x 减4等于0。所以我的这个 x x 等于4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 这一条 x 等于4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 我的 x 减 p 等于0的时候，我的 x 减 p 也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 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的 p 会是等于4， OK， 然后我的 q 是0， OK， 我的 q 等于0，所以我的这个 fx 呢，它会是等于那个 x 减4的 square 加0。然后我这一个是 0k， f 等于0的时候它是 k， 所以我的 k 等于0减4的 square 等于16，所以我的 p 等于4 q 等于16， OK， p 等于4 q 等于16。然后它要找 equation of axis of symmetry， so 我的 axis of symmetry 非常简单就直接 x 等于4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 了。在这一边呢，它的题目是 state 的时候呢，就是讲老师改的时候他没有看步骤，他直接看到对就对，错就错。 state 的情况之下，他对就对，错就错他没有看你的那步骤这么多的。 OK， 好，接着呢，这一题第17题，我觉得第17题呢，它是 clone 那个 SPM 的考题，可是呢，它又很仁慈。真正的那个 SPM 考题呢，它没有像这样画，它会更难。 OK， 好，
在这一边呢，它是一个 rectangle piece of 那个 land， 不是，这样不同题目 ，OK， 它是一个长方形的土地，它长是 6.6， 宽是 4.6， 然后它有一个 path x 米，然后它就 cement 了，我放那个阳灰了。Area of the path 是12 meter square. Find the value of x. 所以它在这一边的时候，它这一个是12，这个 area 是12。好，就是说它这一个蓝色的地方的 area 是12。这样我整个的 area 是多少？我整个的 area， OK， 整个的 area， area of the land。OK， 我的 area of the land 会是等于 6.6 乘 4.6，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这一个我就有 6.6 乘 4.6， 然后我拿到的是 30.36 meter square。 这样我可以知道我里面的这一个 OK，我的 area for not cement 呢，会是等于那个 30.36 减掉12， 30.36， 然后这一边减掉12的时候，它会变成 18.36， 是吧？ 18.36， 18.36， 然后 18.36 呢，在这一边我们知道我这一个左边是 x， 右边是 x，所以这个的这一个的长是 6.6 减 2x， 然后我上面是 x， 下面也是 x， 所以我的这一个它的那个宽呢是 4.6 减掉两个 x， 所以在这一边我就可以知道我的这一个长乘宽，就是我的 6.6 减 2x 乘4.6 减 2x 会是等于18.36， OK， 然后我们这一边这样乘 OK， 6.6 乘 4.6， 这个是 30.36 减622 13.2x 减428 9.2x 加 4x² 减 18.36 等于0，所以我就有 4x², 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减 13.2 减 9.2， 然后我拿到的是减 22.4 减 22.4x， 然后我这一边就 30.36， 然后减 18.36， 然后拿到的是12加12等于0，全部一起除4，全部一起除4的时候，我的 x² 减 5.6x 加3等于0， so 我就有 减 56x 加30等于0，然后我就有 5x 减 28x 加15等于0，然后525 355然后等于0， 5x 535减x 等于305 x 等于5 x 等于5 rejected。 为什么 x 等于5 rejected 呢？我上面5下面5它就直接死了嘞，左边5右边5它就死了嘞，不可能好吧，所以我 x 等于305啊，就是这样啊，所以我的 x 等于 0.6 啊，这样 OK。 好，所以我们要检查答案的时候，你看它这个是 0.6 的时候呢，你看它这边是 0.6， 所以我的这边左边 0.6 右边 0.6 的时候，这个是 0.6， 这个是 0.6， 然后这边是 0.6， 这个也是 0.6 的时候，我的这个 4.6 减 0.6 再减 0.6 的时候，我拿到的是 3.4， 这个地方是3.4， 然后我的 6.6 减掉 0.6 再减掉 0.6 的时候呢，我拿到的是 5.4， 所以这一边是 5.4， so 我的 5.4 乘 3.4 我拿到的是 18.36，
18.36 再加上它的外面的这个12，然后它就会变成30.36，对呀、啊、，OK， 好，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看第18题 ，A rectangle wall of Armin's bedroom is white color， 它的 length 是 4x， width 是 3x， so 我们画出来，它这一个是 4x， 这一个是 3x。他 draw similar square with side x at every corner of the wall and paint the square with blue color， 所以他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他这一个还有这一个，然后还有这一个和这一个，他 paint with blue color 蓝色，这一个 blue color， 然后find the range of value of x if the part of the wall that remain with color white color is at least 是大过等于 x squared 加7，所以我这个是 xx， so 我的 area for 整个 wall 呢是 4x 乘 3x， 所以它这个是 12x squared，它的那个 area for square 的情况之下呢，是 x 乘 x square， 所以我的这个 12x square 减掉4个 x square 之后，它会大过 x square 加7，大过等于 x square 加7，所以我把这个搬过来 OK， 所以我的这一个呢，我就有12减四，十二减五啊，七 x square 啊，大过等于七 ，OK， 七 x square 大过等于七，不要，我七 x square 减七大过等于零，所以我有 x square 减一大过等于零，所以我在这一边这样 ，x 一大过等于零，所以它这个 a square 减 b square a 加 b a 减 b，x 等于减一。x 等于 1，so 我在这一边我有减1跟1大过等于 0， 在这一边，所以我就有那个什么 x 小过等于减 1， 而那个x 大过等于 1， OK， 可是我的这个 x 小过等于减 1 这个 rejected， 因为我的 x 不可以是 negative， OK， 因为我的那个 x 大过 0， OK，所以我的答案是 x 大过等于一。就我觉得哈、哦，他这一边他有放一点陷阱啊，就是说有一些学生他很可能是直接，在这一个地方，他这样，他在这一边的时候，如果你在这一边的时候，你这一个，你在这一边你这样做，你做那一个什么，7x 2大过等于七，然后 x 2大过等于一。然后 x 大过等于1这样的时候呢，你的老师 很可能就给你这一边错 k0j0 了，然后个就不多，然后个就0分，假如班0分，你的这个 square quadratic inequality 的时候，你不能够直接这样，你的 quadratic inequality 的时候，你记得要这种、小过是之间，大过是大大小小，这样 OK。好，接着我们看第19题 diagram below have a graph of quadratic function，然后 determine the value of a， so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 quadratic function 呢是怎样的，它其实是 fx 等于 ax 2加 bx 加 c， 然后我的 a 不等于0，我一定要有 x 2了，所以我的这个一本 x power a 等于 x 2，然后就是说我的这个 x power 减 a 等于 x power 2，所以我的 a 等于减2，所以在这边我拿到我的 a 等于减 2， OK， 然后 b 他叫你的，他说 fx 等于 0， if fx 等于 0 and the product of root 是 b， OK， state the value of h 跟 k， OK， 他的 product of root 是 b 的时候，他这个题目他其实如果没有错的话呢，应该是做错了。好，在这边我看了一下那个 SPM 的原题，
它在这一边的时候 product of root 是 r， 然后 fx 等于零，它的确是这样。So 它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要懂一样东西，就是说我的 sum of root 会是等于零。我的 sum of root 等于零，这一题 我自己要有一些变化。我的 sum of root 会是减 q 加 q， OK， 它会是等于这一个减 k per h， 所以我的零等于减 k per h， 所以我的这一边我 k 会是等于零了。OK， 我 h 乘上去的时候，我的 k 会是等于零。OK。然后我的这一边它的这一个就是说我的那个零的时候呢，它零的时候它的这个零的时候它是减 2b， 这一个是减 2b， OK， 放零进去放零进去它是减 2b， 所以我的这一个什么 product of root 是 b， product of root 是 b，就我放0进去它是 2b， 然后 product of root 是 b 的时候， OK， 我们这一边它的 q 等于0， product of root， product of root 的时候它是 u 乘减 u 等于 r per p， 然后我就可以拿到我的那个 p， oh， so 我的这一个 product of root 的时候呢， product of root 它会是那个减 q乘 q， OK， 然后它也是它讲 product of root 是 b 吗，等于 b， 然后可是我的 product of root 呢它其实也等于这个减 2b per h 这样的东西， OK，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知道我的这一个 我不去看这个，所以我的 1b 等于减2 per hb， 所以我的这一个 e 等于减2 per h， 所以我的 h 等于减2，所以我的 h 等于减2 k 等于0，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 h 等于减2 k 等于0这一个。然后重点是我用我的 sum of root 跟 product of root， 这个其实我没有用到的。我 sum of root 跟 product of root 的时候呢，我的 sum of root 是减 q 加 q， 减 q 加 q， 我的 sum of root 呢也等于减 k per h， 所以0 k 等于0， OK， 我把我这个减 h 乘上去，所以 k 等于0。然后我在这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一个for sum of root 的时候呢， sum of root 是减 q， sum of root 它告诉我这个是 product of root， product of root， product of root 的情况之下呢它是 b， 然后 product of root 呢它也是这个减 2b per h， 减 2b per h， 所以我的这个 b 等于减 2b per h 的时候，我的这个 b 跟 b 我拿它的 coefficient e 跟减 2 per h 这样来比较，OK， 这样来比较，所以我的这一个我就可以拿到了，就是说我的这一个 b 跟 b 是一样的 coefficient e 等于减2 per h， 所以 h 等于减2，我把我的这一个 h 乘上去，好，所以这一题难。好，接着第二十题的时候，我的 fx 我跟它这样乘进去，所以我的 fx 呢会是等于那一个减三 x 减四的 square 加六 h， OK， 其实我有次调步骤了，它应该是六 h 减三括弧 x 减四的 square 了，这样，但是我把它写成这样，它就变成那个 vertex form 了。然后它的 maximum point 是四 h 减五， so x 减四四。然后我的这一个 axis of symmetry 的部分它没有。然后它的那个 maximum point 的这个地方呢，我的这个是6 h， 它这个是 h 减5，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我的6 h 等于 h 减5，5 h 等于减 5，h 等于减1。然后 determine the type of root for fx 等于0 ，justify your answer。So 我们在这边的时候呢，它的这个fx 呢，
等于减三挂弧 x 减四的 square， 然后加六乘减一，所以它变成减三 x 减四的 square 减六。我们知道在这一边呢，我的 x 减四的 square 呢，它是大过或等于零，因为任何号码的 square 都会是大过等于零。我们知道什么减二的 square 它会变成四，减一的 square 它会变成一，零 square 它会变成零，然后一 square 它会变成一，二 square 它会变成二嘛，二是变成四嘛，所以我的 x 减四的 square 它是永远大过零。然后我乘减三的时候呢，减三 x 减四的 square 的时候呢，它会小过等于零，因为我左边乘减三，右边也乘减三，我的符号就换方向，这样下来。然后我的在减三挂弧 x 减四的 square 减六的时候呢，它就会小过零了，它永远都小过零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它是 no real roots。OK， 或者是简单的来讲，我的减减加加的情况之下，它都是，就是说我把它写成 vertex form， 我的 f(x) 等于 a 挂弧那个 x 加 p 的 square 加 q 的时候，我的 a 等于 positive， 然后 q 等于 positive， 还有我的 a 等于 negative 和我的 q 等于 negative 的时候，这一个都是属于 no real roots 的，这样。OK， 这一题呢，它还有另一种方法来做了，但是另一种方法我自己本身不喜欢。另一种方法呢，就是我的这个 f(x) 我把它写成减三挂弧 x 减四的 square 减六的时候，它会变成减三 x square 减八 x 加十六，然后减六，然后它会变成减三 x square 加二十四 x 减四十八减六，然后它就会变成减三 x square加二十四 x 减五十四，然后我的 b square 减四 ac 等于二十四 square 减四减三减五十四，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二十四 square 减四乘减三乘减五十四，然后我拿到的是减七十二，小过零，所以它是 no real roots。好。在这一边它的 quadratic equation 是这一个 has two equal roots， 然后这一个 have imaginary roots， 然后 express the range of Q in term of P， so 我在这一边我的 px 的 square 加 8qx 加4等于0， so 我有 p square x square 加 8qx 加4等于0，它有 two equal roots 的话呢，就 b square 减 4ac 等于0，所以我的这一个 8q 的 square减四 p square 四等于零，六十四 q square 减四四十六 p square 等于零。好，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个 k x square 减二 x 加三 p 等于零的时候，它的 imaginary roots，imaginary roots 呢就 b square 减四 a c 小过零，这一个是这样。所以我的那一个减二 square 减四 k 三 p， 它会小过零 ，OK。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就有四减十二 k p 小过零 ，OK。然后我的这一个东西呢，它这个我的 P express the range of Q range of Q OK， so 我的这个 range of Q express the range of Q in term of K OK， 我不要有 P 啦，这个小过零嘛 OK， 好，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不要有 p， 所以我要找我的 p 是什么，所以我的 64q2 等于 16p2， 所以我的 4q2 等于 p2， 所以我的 p 呢等于加减 4q2 等于加减 2q， so 我的 p 等于 2q， p 等于减 2q， 所以我的4减 12， 然后 k2q
小过零，四减十二 k 减二 q 小过零，所以四减二十四 kq 小过零，四减减减加二十四 kq 小过零，所以我的这一个四小过二十四 kq， 所以我的这一个四百二十四 k 小过 q， 所以我的 q 大过一百六 k。然后在这一边，我的这个二十四 kq 小过减四，我的 q 小过减四 over 二十四 k， 所以我的 q 小过减一百六 k， 所以 k 大过一百六 k， or k 小 q 小过减一百六 k， 就是这样。